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妈咪。嗯，他生日了。啊、现在啊，哦对哦，现在现在12点了。哦 ，Happy birthday，Thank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Jamie，Happy birthday to you，Thank you，You're welcome。哇哇哇，18岁了！我还想到你一定会说那个。马上要打要翻脸哇哇脾气真好啊Happy birthday Thank you 终于有人帮你唱有音调的歌了不是帮你念经我们唱的还不错了、嗯、没有像念经一样啊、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我们刚才去餐厅人家帮他唱歌的时候念经念经OK At least 你这个重要的 birthday 有跟妈妈一起 spend 太好了 yeah. Yeah. yeah 这个是妈妈要给 Jamie 的生日礼物但是好请给这是 Jamie 自己选的当初我买的时候他以为是好你那个这么大声他也听到你就直接给他吧啊给啊 Jamie妈妈准备的生日礼物给 Jamie 都是 Curtis 的错、啊、什么我的错本来说想今天半夜再给你、啊、他说今天要过哎呦因为在逛街的时候你喜欢让我故意说我要啊我买起来其实我是要买给你的我假装是我要其实是要买给你因为是你喜欢的哎呦 Auntie 你自己收了没有啦因为你我知道你喜欢但是我当时我百搭但是我故意说是我要的其实是我要买给你但是我没有讲啊、哎、我想说有的女生就在送可是刚刚要出门了就不小心打开开箱、啊、里面有没有 surprise 嗯因为这是我们逛街的时候 Jamie 很喜欢 啊我假装是我要的然后 我去算了钱还有一个因为要遮掉它，不要让它做业配哦。那我假装一下，说我喜欢、啊。早知道不要说喜欢。为什么？没有啊，我就是纯介绍，我没有想到。当时 Jamie 很厉害，他就拿一个皮包过来，然后说：“哎，这个百搭，超喜欢的。”我以为我成功说服。然后讲了大概30秒，妈妈就说：“哦，那个我要，给我就直接去买单了。”我想说：“哇，妈动作也很快。”结果是为了这一刻啊！你那时候有没有觉得妈妈怎么动作超快的？妈妈比你还厉害。Thank you, Auntie。客气了。